这台从珠三角的珠海开过来的奔驰 GLE， 只因售后换新减震的价格太离谱，居然要13000一条，于是果断驱车来广州找我维修。车辆前几天经过台风化袈裟的摧残，导致前减震的皮囊被异物划破，漏气严重。像这位奔驰车主的情况，不建议再长时间的行驶，可能会导致内部机芯也加重磨损，那样的话就得不偿失了。接下来就看师傅高质量的维修回去吧。给还在干脏活累活的师傅点个赞，你们说这样的维修收多少好呢？修减震找小焕靠谱。